嗨，大家好，我们英语新闻报跟阿布直播好看八八手的观众朋友，大家好。你们知道记者汤丽现在什么地方吗？你看我的背面，这个的话是它天然的温泉哦。这里的话你不敢相信，是在冰岛的呢雷克雅维克，就是它的首都哦。那这个地方呢叫 Norðursvík 海滩。其实冰岛呢是一个非常特别的国家哦。吉尔汤尼逊呢这一次105天环游世界呢，在第58天来到了冰岛，让记者很压抑，就是说其实我们认识冰岛是很冷，不过呢它从地底下呢它会自然呢喷出了这样子的那个温泉出来哦，让呢我们冰岛的这些啊雷克雅维克首都的朋友呢也可以呢在这个阳光之下哦这个去。另外呢我们很讶异的就是呢这个其实呢我们会认为海水应该很冷，对不对？不过刚才记者汤丽逊有去摸的，其实不冷哦。为什么呢？因为呢它呢有200多座火山在我们的冰岛，那它有些地热呢会喷出呢这个温泉出来哦，所以这个水呢就是不冷。那边还有小朋友，你看一下这样子在玩耍挺开心的。所以呢这个呢这一则我们的新闻呢就是呢改变大家的观念，其实冰岛来到冰岛也可以泡汤哦。其实呢他们蛮有趣的哦，他们都挤在一起的哦，看他们都非常的享受，而且这里呢又很便宜。我刚才讲过冰岛是一个高消费的国家，但是这里你泡这个 hot spring 呢不必台币200元哦，真的是哦非常非常让我感到压抑哦。很多人讲南湖的入门票呢要大概3500台币，所以汤丽逊老师再次的推荐旅行社不推荐的地方 NAUTHOLSVIK。 那他们的营业时间早上10点到晚上7，大家告诉大家。另外还有一个特殊的景观呢，就是他们有这个水上活动，这水上活动呢你可以的游泳没有，或者是用跑的，然后呢游到呢这个啊我们的啊中间的那个板子上哦，这个都是在冰岛的水上运动。来您看一下他们呢是不是很高兴的泡好汤，你就可以呢要准备离开了哈。这个汤丽逊呢在冰岛，我们的雷克雅维克为你做的采访报道，拜拜。